收看的是三立戏剧台，马上为您播出戏说台湾。艰苦行，不愿来认命，一步比一步行。艰苦行，为着个生活，一粒米碗满心肝。人生路有坎坷，起起落落不免惊。为前途用生命，坚强努力向前行。庆生一暝回村了后，都叫约束开始了发到娶某代志。一水台把酒金金看红婿变少年，搁娶细姨，心内是真不满。今年都把金买黑虎啊，海变风骚，四界去找翁。一石猴着急要讨救兵，但是却叫水台虎啊，甲挡在门口的。你是不是拢想要做我红婿啊？是我呀。我就把我的头一个献给出钱上多啦。哦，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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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高囡仔，你喊你来找我是有啥物代志？我阿母哦，予人下牛啊，今嘛伫咧家啊，四界找人做伊红婿。是啊。谁来啊？你要查去做啦？我已经想通啊啦。反正吼，逐天咧甲你吵吵闹闹，你嘛是要入门啊？归去，我较大方个啦。买一个纪念的上衣，后过大家再来共一间厝内，嘛较袂遐歹看。对啦，你若当受通哦，还是上好啦。哎，也毋过要买啥物件较好咧？你看，遐人足多足热闹的呢。啊无，咱来遐看卖有啥物物件通好买，哈？加进。发生什么代志？那这么多人在这？先生，你看，还这老人呢，看不中，咱来看看哈。是，是你呢。哎，大人，大人。进来。来来，先生，先就坐哈。大人，你们准备做位安排哦。这个干是？王金麦啦。啊，对对对对，王金麦。我知影恁啥物人出钱上多，是不是你？还佫有你，来啊，今日抱我入洞房。好无？好。大金啊，你讲话啦！那是到底是偌大金啊？我变哪会知啦？我讲过，下家对王金麦小姐脚来手来，就是搞错的。还讲啥物话？我唔敢，我唔敢。我嘛唔敢啊！我嘛唔敢，我嘛唔敢。
金妈啊，歹势吼，你那爬三工啊，无望到天桥啊，这手吼，手到吼，要生虫啊，那奇怪，还是藏在底，那找无，啊我。金妈，歹势哦，这成就阿爸发财，假使我来赢钱哦，一定甲你穿足济嫁妆啦，吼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嘿，你是啥物人？来阮家要创啊？我是店长哦，替人看病阿外哥。阿外哥？臭阿公，今麦拢啥物时阵啊？阿母今麦有危险，你搁过来偷摕钱？啥物讲我偷摕钱？这钱我是借来用的。你若叫我阿公啊？我即摆要去救阿母，我是妈，无时间甲你解释啦。这毋是救正桃花桃花符，颠倒是让人淫乱，失去你的魔鬼符。魔鬼符？啊！今摆房间哪有这种符啊啦？是顶个送新娘婿来，给阿母的迄个小弟哥打的啦。你讲庆兴堂迄个大东山哦，哪有可能啦？啊，今摆过两天都要嫁予迄个庆兴头家哦，做细姨啊，爱打这张符啊，顶日都咧害金摆啊，啊嘛咧害着庆兴头家啊。我看这幕外主使者另有其人，即摆上重要的。是破除王金脉身躯顶五鬼符的法术，让伊赶紧清醒。也阁有啥敢向我挑战？来啊！啊！过来！哎呦，大林，你真正足勇敢的呢！金脉，我伫你边个？是想逼伊做这款代志？你甲我讲，我绝对袂放伊煞。阿爹，哎呦，要哪有人会逼伊去做这种代志？我看，伊这就是虚花的本性，看袂掉啦。应该是唔甘愿安尼就嫁予一个老伙仔吧。好啊，水来啊，留一挂口德啊。金牌小姐，我唔知影你是因为什么原因才会做出这款代志。啊！不过我希望你唔通忘记咱之前的约定。行，我送你来等。哎，这烟斗上哪会这尔多啊？不过我即马一直去查着这位孙官，但是伊这字我嘛足介意的，即马我是要选上呢。吴先生，我甲你讲。不管你即马外表有外少，但不过大家拢知影你是一个老伙仔。你即马上好是解除婚约，取消娶金妈的想法。啊，若无，我就逐天带人去你庆兴堂找你的麻烦。王金妈小姐，跟我王庆兴有婚约，这是班大客人拢知影的代志。假使讲你若是用孙哥的权力来欺负我，我嘛无咧惊你。金妈小姐。你给我放手哦！我才要请你放手，唔当对阮李夫人 QQ 啦！你看因先安先创啥？为着这波正经查某，怎么甲人 QQ 啦啦？干你看！请你放手好无？你放手！你别讲去无？放手！哎呀，卖吵！无安尼啦，恁两个人哦，就来订高机，看谁是赢，谁就是我阴暗的暗赛。你这小查某，这哈尔啊多人吼，你凊彩一个拢有当救啦，本人你莫甲我磕着啦。先生，你敢要去看袂清楚这查某什么货底吼？去放手，放手啦！哎呀，大姐，你嘛爱照镜看卖，你的皮肤哦，拢已经了皮皮啊，有倒一个查甫人无介意青春的肉体？无安尼啦。
选到的定高机，看在场的查甫人，真相。定高机。阿外哥，你紧出手啦！是啦，外哥啊，拜托你，你赶紧把我金马身上的乌龟符赶紧化解掉，啊，无以后看要怎做人啦，拜托的啦。好。王金麦要安尼，伊是去用恨五鬼符，一个五鬼符会乎一个纯洁的女子，一只看变成随便的查某。下这个符啊真简单，啊，不过要破除，嘛不是讲足困难的。只要用破邪圣器之一的加刀，将咒术震破，乎伊身躯顶的五鬼，转去找下符啊的人，安尼就用的啊。人讲破案来大姑姑卡搜索出来啊，魔鬼符若是倒转去到水内，甲大东山的身躯顶，因会有什么款报应呢？只要用破邪圣器之一的加刀，将咒术震破，让伊身躯顶的魔鬼转去找下符我的人，安尼就用的啊。金马，哟，金马，出来，你有要紧无？啊？哎，出来，出来，你金马，金马，我想怎？喂，我们怎搞的呀？出去不？青头家，你哪有在这？金麦啊，你总算清醒了啦！啊，这代志哦，讲来话头长啦，这拢爱感谢哦，我迄个乖孙哦，迄个，那无看啊，还是走去对啊，拢无看。好啊，这摆法师已经解毒，三天内，恁就会看到下符我人的下场。你吃到啥？我浑身骨头在震，喘要死。我唔知影吃这青毒解毒片有效也无效，真正无效哦。就爱求阮先咧，我迄条啥物解毒丸。啊！大人，我过来啦。神仙娘。那是什么比他吵啊？我不是，我不是啦！你是人生当客小命医生，为什么你无当听我的病？我不是不是，我不是不是啊！进来啦，好啊，来来，赶紧进来好不好啦？先生，阿公神仙娘，伊是得着什么病啊？你神仙娘伊是得着一种绝症，活未过十天啦。什么呀？好佳哉！我只是皮肤病，皮肤会痒，这五鬼符的报应，哪会这么厉害？啊！我没事。我猜，一定是五鬼符的报应，一定是。阿姆哥，我是你的仔，为什么要我死？我唔敢活。你讲啥？罗东山啊！你啊，谁啊？那是神仙娘叫你打，我这是叫你来去做啊！啊，我家己，你看，我马上就做彩工妹，谁啊？我要同意啦，你去救我啦！你见到我，今仔日我一定要千里门户，甲你赶出庆贤堂。水来地都绝情的消息，紧紧的传遍规庄头啊！大家想袂到，讲庆兴堂的圣师娘竟然是黑虎啊凶手了。
这时阵，庆生调一传民，表示讲要来清理门户啊。哇哦，那遐臭啦！哦哦。各位乡亲，这个极道赖东山，伫咧我庆生堂授业的期间，贪财好色。看官无看，下当讲是一点的义德拢无，而且，伊竟然对无辜的王金脉小姐下五鬼斧，是要害伊身败名裂。今日，我要伫遮宣布，王庆生甲赖东山断绝师徒的关系，我要将伊赶出庆生堂。先生啊，我这是听陈经理的话去做，请你原谅我啦。这是你当初的拜师帖，今嘛我献给你。哼，走就走，我早就想到，你今嘛回春二十年，你根本就无可能甲庆兴堂教我话。我今嘛嘛听我甲你讲，总有一天。我一定开一间比你庆兴堂搁较大的医生馆，到时阵我一定把你压落底。你今仔日对我的侮辱，我一定会加倍还给你。哎呦，这种歹心肝的人，搁想要开医生馆，我看伊去开诊所好了。你若开医生馆咯，一定要把人医死啦。哎，一定有报应，一定有报应。别个讲啦。嗯。文浩。我已经请你坐，坐下来，我要来处理阮黄家的家内事。黄庆生，你想要创啥？煞水来，你身为庆生堂的头家娘，唔那无体谅善食人破病艰苦，阁下夫啊要害人，你即马已经无这个资格继续做庆生堂的头家娘。黄庆生，你想要跟我休掉？我代念，过去咱两个人是翁仔某，我会继续和你留伫庆生堂养老。也不过，你若是无爱安分守己，我随时会甲休书等候。你，你在遐尼侪人面头前？给我下面子，黄庆生，我恨你。还有，我希望你会当诚心诚意向金脉小姐回信的。我不爱，凭什么我甲一个生意回信呢？扯水来！你联合赖东山对王金脉小姐做出这样逆天的代志，敢讲你的良心还阁会得过吗？伊也无去用早餐。伊也无损失什么啊！我甘愿死，嘛无可能甲伊坏心嘞。大某拼命都为了说伊入门，庆生个金脉，感觉我都完成灌夫人所托，伊要安怎帮到赵高转世呢？妈妈可能该回信嘞。你，你妈给，送啥去啊？头家娘讲的无唔对，我是无代志。金脉小姐，真正是嘞，家门不幸，才出着这款的恶车，还够逆道。这个代志，我拢会当理解。而且我知影有一个人会当过条给你。为着要早一日度化石头，金脉无叫因刷水来来找阿外哥，阿外哥啊是破除五鬼好合户的人，
所以金麦认定讲一定嘛知影安怎伊伫府啊所带来绝情。我叫你救我，你除了救我救你以外，敢讲你不应该甲你下府我的人回嗲死嘞？无要紧啊，阿华哥，我回心嘞。我知道我唔对，我不应该。难道你要做轻生的细姨？下午我甲你陷害，你原谅我。小金娘，你紧起来，我收袂起这种大礼。顶摆有甲你讲过，只要你食这贴药啊，你就会当有囝事，咪当解除你心头的郁结。这边看你要安怎选择，就爱看你家己啊。阿爸娘，加油啊！我自己来啊。人讲起厝无用一冬，娶某无用一工，娶婿伊是无用一世人。庆生啊，金麦婚约是纪念在多少搞转世这个代志。要为着要进五家的门，金麦收进来这话无半句怨言。如今佫亲身来照顾新娘当病水来，因是让福庆生有影豆豆改变对伊的看法啦。我带水来吃到这个会所，头一届刚跪落来会室内，而且是个细姨会室内，一个鸟吃完，我绝对要退的。人讲三班交割，一张约束婚姻，所以呢大某怨妒。金麦要被入门都嫌啊失明节了，水来过安怎对付伊？庆生甲金麦是要安怎帮助因的赵狗仔心甘情愿去投胎转世呢？关于因交代代志，因两个敢真正有法度完成？梦者唔是兔，雪地天顶飞，这是安怎对的呢？原来是老医生为了替细伊啊洗身换骨，命丧在半途三杯毒酒。细伊啊穿红衫带鞋，上老翁上山头，敢讲伊袂甘咧酒馆，也是另外温情呢？就到大脑大开，没有老医生回去半路转起死回生，这款具体的代志，过会做什么好端呢？下礼拜同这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戏说台湾》就到脑大开。就捧着阮爱你的心肝，等待你紧等来将阮疼。想着你的名，海甲天边作伴。谁人的爱袂来分开声？